这个烂死金沙哨兵就不开来枪了。報奨金をかけられた警官殺しの逃走犯。乖子，你让我干么事？哭一下。叶窝塘湖区的情况是蛮复杂的。乖子，这个货呢？我骂醒你。你老婆来不了了。逃走犯の前に現れた美しき謎の女。在隔离堡呢，他们肯定会怀疑。那么一般都在湖边哈。忘了阿里堡。忘了啥？你是忘了。